同学们大家好，那么这一节课我们来学习网络层的路由概述，这里面重点是这个路由。那么在前面我们在介绍这个网络的层次结构的时候，以及我们在第一节课所学习的这个网络层的概述，我们都知道了这个路由呢其实算是这个网络层非常重要的一个功能了。所以呢从这节课开始呢，我们将进入这个路由的学习。那么什么是路由呢？其实前面呢我们也对路由有一些简单的接触了，包括这个路由器以及这个路由表，对吧？那么这些呢其实都是属于这个路由的概念的。我们接下来来看这个网络拓扑。那么这个网络拓扑呢相信很多同学都很熟悉了。那么在这个拓扑里面有 E 和 F 两个路由器，以及和他们连接的 ADCB 这四个计算机。那么前面我们在使用这个网络拓扑的时候，我们的目的是为了介绍和学习这个数据是怎么样从这个计算机 A 通过路由器 E 和 F 到达这个计算机 C 的。那么在前面我们也有这个过程，那么在这里我们也先来简单的回顾这个过程。那么这里面的过程呢可以分为四步。第一步呢是 A 发出这个目的地为 C 的 IP 数据报，并且查询路由表发现下一跳为 E， 那么 A 呢就把这个数据发送给 E。 那么下面的 EF 呢做的工作都是类似的，先查询这个路由表，对吧？然后发现它的下一跳是什么设备，然后再把这个设备通过这个数据链路层把它发送出去，直到到达这个计算机 C。 那么这一个是前面我们在介绍的时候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过程呢其实算是一个简单的路由过程了。那么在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可以发现这个路由表在其中发挥着非常重要的作用，因此呢这个路由表就是属于这个网络层的路由的非常核心的一个数据结构了。在这里我们也来回顾一下前面我们所学习的这个路由表。那么这个表呢就是前面我们所介绍的这个路由表。在路由表里面呢，我们有两列这个非常重要的信息，分别包括这个目的的 IP 地址以及下一跳的 IP 地址。那么它两个呢形成这个映射的关系。那么在前面我们在进行这个数据报的转发的时候，我们都是直接的使用了这个路由表。那么在这里面我们提一个问题，那么这个经常使用的路由表它是怎么来的呢？或者说我们再把这个问题拓展一下，就是这个路由表它的下一跳地址是怎么来的呢？以及它的下一跳地址它是唯一的吗？或者说这个下一跳的 IP 地址它是最佳的吗？我们从一个地方到达另外一个地方只有一条路可以走吗？或者说这条路是不是最佳的？那么这些呢都是这个路由表我们还没有解决的问题。还有一个非常核心的就是路由器这么多，它们之间的路由表它们相互之间是怎么样协同来工作的？那么这些呢都是我们需要解决的问题。其实呢这些问题也是这个网络层的路由这个功能里面需要解决的问题。那么为了解决这些问题呢，我们都需要使用一个好的算法去解决这些事情的。也就是在学习这个网络层的路由的时候呢，我们需要学习一个好的算法去解决这些事情。所以从本质上来讲，我们学习网络层的路由呢其实就是学习这其中的这些算法。那么在学习这些算法之前呢，我们也先来回顾一下我们前面所介绍的这个网络拓扑。那么这个拓扑是我们前面经常使用的一个拓扑。在这个网络拓扑里面呢，有这个计算机、路由器、小型网络、中型网络以及大型网络。那么这个拓扑呢其实是属于我们现实世界当中这个互联网的一个缩略图。那么这个图呢其实可以客观的去描绘我们世界中的这个互联网的。但是呢我们在平时学习这个算法的时候呢，这个拓扑并不能直观的去表达我们所需要解决的问题。因此呢我们在解决或者说在学习这个算法的时候，我们通常会把这些生活中的例子转换为这个计算机容易理解的数据结构。因此呢在这里面这个网络拓扑我们通常会转换成这个图来进行这个描述的。那么左边的这一个呢就是一张图。那么这个图呢是通过一个
简单的网络转换过来的。那么在这里面有 A B C D E F 这六个顶点以及若干条这个边。那么在这里面这个顶点和这个边分别表示什么呢？那么在这里面这个每一个顶点表示的可能是一个网络路由器或者是计算机，也就是说在我们平时所能理解的这个网络拓扑里面呢，网络路由器和计算机都可以转换成为这个图的一个顶点。然后这里面的每一条边呢都表示这个一条的网络路径，比如说这个 F 这个顶点呢就有 AF FE 两条边。那么在这里面我们还可以看到的是从 A 到 E 这两个顶点之间呢有很多条路径可以到达，比如说我可以通过 ABC 到达这个 E， 也可以通过 ACE 到达这个 E， 还可以通过这个 ADE AFE 到达这个 E。 那么从一个顶点到达另外一个顶点呢其实有多条这个路径可以到达的。那么在现实的网络当中呢其实也是这样子的，我从一个地方到达另外一个地方的网络呢其实有多条路径可以走的，比如说深圳到这个北京呢，我的网络可以先到广州再到上海再到北京，对吧？我也可以先到这个重庆再到这个北京，那么路径呢也是不唯一的。所以这个图呢它可以比较客观的去描述我们现实生活当中的这个互联网的。因此呢如果说我们把这个互联网抽象成一张图的话，那么这个路由算法实际上就是这个图论的算法，我们解决路由实际上就是解决一些图论的内容。因此呢这里面的这个路由算法的本质就是这个图论的算法，那么这个呢也是需要同学们所理解的。那么通过这样子理解呢有助于我们从计算机的角度去理解这个计算机网络。但是呢这里面的路由算法不单单是这个图论的算法，因为呢实际上这个互联网的网络环境非常复杂，比如说这个网络经常可以发生这个抖动，或者说这个网络设备呢可以发生故障，对吧？那么这些呢都会导致这个图会实时的发生变化。因此呢这个路由算法实际上要比这个图论的算法要复杂一些。那么老师在这里面把这个路由算法比作是这个图论算法呢，也是希望同学们可以对这个路由算法有更加深刻的理解。那么对于这个路由算法，一个理想的路由算法它有什么特点呢？首先第一个特点，它必须是这个正确的完整的，也就是说我依据这个算法数据可以从一个地方正确的到达这个目的地，不至于说走不到或者说这个目的是错误的。然后第二点，这个算法呢在计算上应该尽可能的简单。那么这个简单呢我们也是非常容易理解的，因为这个网络里面的设备实在太多了，因此呢这个互联网的这个网络是非常复杂的非常庞大的，如果说需要在这个庞大的复杂的网络上面去运行的算法的话，那么这个算法呢应该在计算上足够的简单，也使得更多的设备可以去使用这个算法。第三点呢就是这个算法可以适应网络中的变化。那么刚才我们也提到了这个网络里面的状态呢是实时发生变化的，比如说在某一刻这个路由器可能发生故障了，又或者说另外一个时刻这个光纤这个电缆被挖掘机给挖断了，那么这些呢都是实时的发生变化的。因此呢在这里面这个算法需要适应这个网络中的这些变化。还有就是第四点，算法必须是稳定的和公平的。稳定的意思就是说即使一个设备或者是一个网络发生故障，不会影响到这个别的网络或者是别的设备。而公平的意思呢就是说算法对每一个设备每一个路由器每一个计算机它都是公平的，不会说因为设备的不一样或者是路由器的不一样而导致这个转发的路径不一样。那么这个呢也是对这个理想的算法的一个要求。那么在这里面我们飘红了几个关键词，正确完整简单适应网络中的变化稳定和公平呢就是我们对这个路由算法提出的一些要求，我们希望算法都能满足这里面的几个特点。那么刚才我们也提到了这个互联网呢它的规模是非常庞大的，并且互联网的环境也是非常复杂的，因此呢为了使得这个算法简单一些，我们人为的也对这个互联网进行了一些处理。这里面呢我们对这个互联网进行了这个划分，那么对这个互联网进行划分呢就涉及到
本节课的一个重要的概念。这个概念呢，就是这个自治系统，我们通常也称之为是这个 AS。 那么什么是这个 AS 呢？其实 AS 它是一个出于一个管理机构下面的网络设备群，这里面的一个管理机构下面可以是一个国家、一个城市、一个公司、一个学校等等。那么这些呢，都是属于这里面所提到的这个管理机构。那么对于这个 AS 呢，它内部的网络自行管理， AS 对外提供一个或者是多个这个出入口，也就是说 AS 外部的设备不直接参与这个内部的管理，并且外部的设备需要对 AS 进行这个访问的话，通过这里面所提供的一个或者是多个出口来进行这个 AS 网络的访问的。那么这个呢，就是属于这个自治系统这个 AS 的这个概念。那么在这里我们也来回顾一下前面我们对这个网络层次的划分。那么在前面我们在学习这个网络层次的时候呢，我们其实也了解了网络是分层次的，有这个主干这个层次、地区 ISP 这个层次，还有公司、校园、家庭等等的这个层次。那么这个呢，是我们前面所学习的这个网络的层次，对吧？那么在这里面呢，我们了解了这个自治系统 AS 呢，我们就可以知道其实每一个主干 ISP 呢，都可以理解为是一个主干的 AS， 而每一个地区的 ISP 呢，就可以理解为是一个地区的 AS， 每一个公司、校园或者是家庭呢，可以理解为是一个小的 AS， 比如说一个公司的 AS、 校园的 AS 或者是这个家庭的 AS。 那么 AS 呢，其实是与这里面的层次结构是可以呼应上的。那么了解了这个自治系统 AS 这个概念呢，我们就可以把我们的路由算法分为两个层次。那么第一个层次呢，是运行在这个自治系统内部的，那么这些协议呢，我们称之为是这个内部网关协议。比如说这里面有 RIP 协议，有 OSPF 协议，那么这两个协议呢，都是我们后面会学习到的。那么在这里面我们需要知道的是，这两个协议是属于这个内部网关协议。那么对于这个外部呢，也有相关的协议，我们通常称之为是这个外部网关协议，通常有这个 BGP 协议。那么在这里面我们需要知道的是，这个 BGP 协议呢，它是运行在这个自治系统外面的。那么在这里面呢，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个图示来理解这里面的内部网关协议以及外部网关协议。比如说这里面有一个 AS1， 那么它可能是一个公司的网络，以及这里面有这个 AS2， 那么这里面呢，它可能是一个学校。那么一个公司和一个学校他们相互之间需要访问的时候呢，它可能就通过这个外部的网关协议，这个 BGP 协议来进行这个路由以及这个访问。那么这个呢，就是属于内部网关协议以及外部网关协议。那么在这里面呢，这个自治系统这个 AS 的概念呢，也是非常重要的。最后简单的来回顾本节课的内容。那么本节课呢，是对这个网络层的路由进行了一个简单的描述。那么在本节课我们重点是学习了两个部分的内容。那么第一个部分是对这个路由算法的本质的一个探查。那么在这里面我们知道，这个路由算法它本质上是一个图的算法，我们把这个互联网抽象成一张图，并且在图上面去运行这个算法。并且我们还知道，这个路由表呢，它其实只是这个算法里面的一个数据结构。但是呢，虽然说它只是这个算法的数据结构，但是呢，它在这个算法里面扮演着不可或缺的角色。那么第二点呢，就是这个自治系统。那么对于这个自治系统呢，我们通常也称之为是这个 AS。 那么在这里面呢，需要同学们知道这个 AS 它是什么，以及因为这个 AS 我们的路由协议可以分为内部网关协议以及外部网关协议。